你讲的都是你，都是我们啊。对，那以后呢，我们万一离开道场，他就没有人跟了。所以呢，要承上启下，要把它介绍给前贤，介绍给道亲，这是很重要的。启下鼓励他，教育他嘛。再来，道场的伦理，上上下下的佛规礼节都很重要。还有三清四正要严守。其实我们道场的佛规礼节，其实你看看，最严格就是三清四正，对不对？最严格的，所以呢，维系道场稳固的根本力量，不忘根本，一条境界要追随啊。再来呢，根本原本不变，方法可变通，这是很重要。你知道我们在后学的系列有一个前贤哈，他呢从以前就修到非常的诚心，然后呢他的眼睛是有点蓝蓝的，就是很像小孩子的个性，所以他办事情做事情就是非常的纯真。结果呢，你知道吗？他呢在有一次他跟后学讲，我说哎呀老师啊，你为什么现在还要去读夜间部？他在跟后学讲，是我你的唔知啊，我不会讲，后学又不会讲了。你就不知道，后学去读那个夜间部就想读那个校长啊，哇，好有志气啊！国中啊，他去读国中的，市政国中的校长。我说啊，真的吗？你好伟大哦！后来没有做成功，有志者事竟成，真的做成功。那天他带来求道的时候，后学吓得哇，偶像级的讲师啊，真的哦。所以进可成，吃可成，他真的还是不来市政国中。他去那边，他跟校长校长啊，我来读你们学校就是为了要读你呀、要带你去泰国啊，你都不去呀、讲校长真的来，哇，非常的感动，真人真事哦。好，再来，以上天师德越强道路越宏展，也是一样的。我们在做任何陪同的时候，都要讲到天师德，要接天通。天人共伴嘛，所以要讲到天，讲到老前贤人，讲到你的前贤，这个过程下来，你的道路一定会宏展。尤其呢，你能够讲到你的前人辈的修办精神，你的前贤的修办精神，讲得清楚的时候，他们会很感动的。当他们对前贤都很敬仰的时候，前贤一句话就可以影响他。好，所以陪同也是很重要。再来，共同的前贤，共同的话题，比如说你都讲一个佛塔，那是佛塔，但是如果讲不修行菩萨，大家都认识嘛，那是共同的话题嘛，共同的前贤就很好。好，再来呢，伦理纲纪呢，如大厦的地基，车轮之轴啊，失去它就会拼牵险，发生危险。所以呢，伦理道德还是要给他教好，道场的伦理啊，所以呢，道场的伦理纲纪维系在上下之间的和谐，和谐来自于礼。弥勒家园的展现，上下和谐，彼此礼敬，互相协助，互相提携，彼此感恩，道场才能进入真修实练的境界，这个道场才有道场的希望。所以。